老友，先前在黄风岭一无所获，不得已，只好来求黄眉老佛。来到这小西天，拜过了佛爷爷才知，我这一生为他人虚度，少了许多快乐。不走了。虽说家中大王遭难。 可世间福祸，不皆是自取。
为己活才自在。佛爷爷说得对，纵情自欲，无忧无虑。我从没像现在这般快活。想当年，我家大王也曾在佛地修行，连他的孩子也是菩萨的弟子嘞。如今我皈依佛门，也算是追随大王。我劝老友，就留在此地，你我做个同门可好？想当年，我家大王也曾在佛地修行，连他的孩子也是菩萨的弟子嘞。如今我皈依佛门，也算是追随大王。我劝老友，就留在此地，你我做个同门可好？圣地不容外道。Yeah!
眼根受色，耳分别声，鼻嗅诸香，舌视于味，所有身根贪受诸触，一根分别一切诸法，六情诸根各个自缘，诸尘境界不行他缘。